让他们做出我要的一些事情的时候，其实一切就过了。对，大概是这样。谢谢导演。好，然后我觉得现在中场大家先休息一下，因为现在10点半了。然后我们可能15分钟过后，大家去就是稍微休息一下之后，我们再继续上午的下半场的课程。然后下半场课程让大家可以更了解一下，就是做一些动画特效制作哦，然后可能要历经的一些过程，还有就是今天也带来一些技术的 demo 影片，让大家知道说，电视台可能可以做到什么样的一个效果。好，我们先休息一下。